OK， 今天是6月5号开始今天的分享。今天这个 GetIO 有11400多刀，OKX 这边4500刀，这个仓位是没有变化。这个 ENS 持仓也是拿着的这个合约。Web3 钱包这边有一个3800刀。这边币安以太坊有个1944。这个今天白天的时候我尝试去买了一下西吧，因为很多那个巨金去说去持仓西吧，但是目前来看的话这个表现不够好，所以我还是换回的，换回以太坊。这边其实今天最重要的事情就是比特币突破了71000的一个价格，现在晚上又来了一波小小的拉升，估计今天晚上会破72000，这个应该是没有多大问题，可能在近期会破前高，主要这个原因还是受降息预期，因为今天好像是加拿大开始降息，然后后面会明天会欧洲会开始降息，这就说明可能我们的降息预期会按我们的预期去进行，但是有一个情况就是主要是拜登今天说了，就是中国出现的就是现在正处在经济崩溃的边缘，就是这样说嘛，所以这个降息预期被推迟主要可能有一个政治性上的考虑，就是去拖中国的经济，有这种政治考虑，就是美区降息的话这个考虑是可能会发生的，所以即便加拿大和欧洲降息，但是在最近三个月可能美国也不会降息，就是这样一个实际情况。其他的没有什么需要去说的。然后这个 TON 不是这个 TON， 那个 LOT 这个币我们看一下，我今天也没看这个币。LOT 这个 LOT， 如我所料就是它出现了一个下跌，但是我这个空单没有去拿，还是有一点点小遗憾，就是这个代币如果它出现了回调，就是这种回调的话，可能它就会整体趋势向下走，就会走很长时间。这个是这种类型的代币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就是特点，就是包括Steep N 之前的那个跑鞋，包括之前的 XPET 那个项目，都是这样的一个感觉。就是如果大家觉得风险自己可控的话，可以去试一下这个项目能不能去挣到钱，就是做空的话能不能去挣到钱。